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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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隐藏着黑暗力量的钥匙啊，请在我面前展现你真正的力量，解除封印。你不是跟你阿妈在聊过心话，你哪会知道这部卡通啊？我竟然白动都有法度制作出来，那安尼该有动的嘛会当做出来。要不你快点，明波妈妈的面子上，卖阁讲啊，嘴上讲我无好啊。我的手是安怎？你的手是安怎？那商业总会的会长在解散对哇？啊，你要出来算了。是啊。陈中华要请张家良，你爱赶紧想办法阻挡陈中华，卖甲平甲的势力吼，拢丢去有张家良。郑燕爸讲过，这卡手机对伊来讲最重要的，代表你对伊的肯定。伊只是咧用家己的方式，去让梁静川讨回公道。伊总有一天一定会回来的。你若要回来，不管是哪会当回来，是安怎会等到有一天？陈中华，竟然敢反问平甲，还是期限的人哦，我无可能甲斗三工啊！你不是就偷养黄启明的？你难道不会讲话啊？你是讲耍的啦！我一定会选，我以上总会长做大家长，一步一步选起来，我会继续行正直路，我给你撇开势力，鬼王旁照，我要让你一世人无得关心。爱我，你敢敢讲？你听我心内的风声。我一夜就来离开我的梦中，孤单徛在等你的路上，爱你爱到这呢苦，红烛用泪点袂到，有时空明照钱无够。心酸吞袂落，我受操人万千伤，点点感悟，一滴目屎一脚步，你帮我为情跋倒，我请你请你好好珍惜。有时空明照，钱无够。